等等看，什么时候会启动？压缩机有在运转，但是温度并没有下降。我相信那个湿度的情形，67%可能有异常，我只是没有去开那个冰箱而已。现在等它，等到了吧？好，那个再接下来呢，要隔几分钟，隔几分钟它会有另一段的一个等等看，过了将近快1分钟了，那等等看。等待，再等待，一定会让我等到的，因为我已经在这边听过很多遍，就是有那么一点无奈。希望这个档案不会太大，才可以成功上传。现在是下午1点27分。好，很好，太棒了！3分半之间发生了2次，那你看，一天会发生几次？你自己去算一算。